黄桂兰议员助理黄阿秋黄小姐，欢迎你们，谢谢。好，我们刚刚看到呢是朱宗庆打击乐教学系统三重重新教学中心专修班第6级小朋友他们演出的3首曲子。专修班的小朋友呢，他们为什么叫专修班，也可以知道说他们在我们系统里面学习，其实已经有5年的时间。那虽然5年听起来好像很长，其实对于小朋友的学习来说，他们每个礼拜只有1次见面的机会。所以如果同学之间没有一个深厚的情感跟默契，其实是很难有这样子的表现。好，那接着呢，我们再来看看我们第2段的演出，是由我们专修班第8期的小朋友。8跟6有什么不同呢？当然是有不同了，8是比较高一点了，对不对？所以现在呢，我们专修班第8期小朋友，他们也是有选择了3首这个曲目要来邀请大家一起欣赏。首先第1首呢，这个叫做《Go Go Sango》，它是一种像自由风的这种拉丁风格的节奏形态。那么这种风格的来源呢，是从古巴的音乐开始的。那就跟今天的爵士乐融合的这种所使用特别有特色的一些乐器，有阿勾勾铃以及串珠。那学习演奏这种风格呢，也是可以成为一个鼓手踏入拉丁音乐世界的第1步。现在我们就以热烈掌声来欢迎他们喽！好，谢谢专修班第8期小朋友表演这一首是《蓝色多瑙河》哈。